这个圈到时候我们也会配送几个，厚度不一样，每个厚度不一样，选一个适合的，放着。压下去吧。可以。还是有点高，不过差不多了。你看吧，差不多吧。我们压到底，我们压到底了。嗯，压到底。矮了，矮那个矮一点，矮一点啊，好了吧，差不多啊。变成很高的，那纸托，我把这个拿掉啊。可以，你这标签把这上头一贴，标签的支撑不高。小米，你这个标签盒高度，这个就要往下降，标签盒就往下降，你看到吧？这个就不一样了，是吧？嗯。是吧？高度的度了吧？是吧？对吧？这个。啊、嗯。这标签在这里，然后要跟这边要平，是吧？哎，对，你这个纸面要在这个下头。哦哦，这个要在这个下边哈。这个东西要在这个下边。嗯，问题到什么？看看。我知道啊，六角。